现在我为大家讲解的是如何组态网口通俗。啊，现在打个针。新建工程。然后在元件窗口里面写 HMI， 我们现在选一个带网口的 HMI， MT4523T。 比如说我们现在跟我们西门子200通讯，PLC 里面选协议。选西门子200，也就在 TCP45。好，我们现在窗屏和协议都选了，然后我们要怎么设置配置通讯参数呢？双击窗屏，网络设备配置，增加，这个是配置我们 HMI 的网络设备配置啊。IP 我们要注意的是 IP 地址、端口号、通讯协议。那这个地方的话，我们这里默认的话是 CANCO 是我们的默认协议，所以说这个地方大家一定要注意的是，如果说您是跟西门子200通讯的话，一定要更改这个协议。西门子200也存在的 TCP。好，这里的话先配置好了。好，先接下来这里的 IP 地址，然后增加我们 PLC 的。PLC， 然后设备编号、IP 地址、端口号、通讯协议、账号，然后这里的协议的话是默认的，端口号是要保持一致，跟我们的 HMI， 然后 IP 地址要同一个网段上，第四位不同，然后账号一，好，点确定，现在我们组态上了，那我们也可以通过在PLC 这里配置网络设备配置，然后双击 PLC 这里网络设备配置，这里可以增加的。现在我们已经配置好了，那如何编辑画面呢？窗口，组态编辑窗口，然后在这里选 PLC 的元件，比如说我现在放一个未装的希望开关，未装的希望开关基本属性里面就可以看到。通讯地址，然后窗屏，好 ，PLC 编号。如果说我们已经组态上了，在这里就会有一个 PLC 编号0。如果是空白的，那就说明没有通讯上，就是没有组态上。这个地址类型，前面的话就是我们窗屏的本地地址，然后后面的话从后面开始就是我们 PLC 地址。然后很多用户会问到，我怎么跟我的 PLC 通讯连？用我 PLC 地址呢，那这后面就是我们 PLC 地址，你就可以直接前取，就比如说这个 IDB 就可以了。好，现在就组态上了。那我们现在说如何新建增加一个工程窗口呢？你说这里我们的工具栏上面有一个组态添加组态窗口，窗口位置这里是可以自定义的，然后这是一个窗口编号，窗口名称也是可以自定义的。那我们新建这个10号窗口，对。那我们大家有看到，我们在新建工程的时候，我们默认的就有0到9这10个窗口是默认的。这里的话，我提醒大家的是，大家不要轻易随意去修改这些我们默认好的一些窗口。好，今天讲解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。